你好，我叫黄可琳，我是一个康奈尔大学四年级的学生，这是我的中文背景。2006年的时候，我开始学习中文，主要是因为《木兰》是我最喜欢的电影店。但第一年以后，中文很快地变成了我最喜欢的课。2008年奥林匹克以前，我跟我的高中同学都去了中国旅行。自从这个经历之后，我决定我不但要继续学中文，而且大学毕业以后，我想去中国工作或学习。所以在高中我学了中国话四年了。2010年进入康奈尔大学的时候，我继续学中文。上个暑假在北京，我参加了 Princeton in Beijing 是普北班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中文班，为学生提供了很激烈的学习环境，提高了我的听说读写能力。我也有机会学习了中国人的习惯和文化。现在我上中文4000级的课，好，谢谢。